表哥，你先别吃了。干啥呀？慌慌张张的。我上次在你家买这鸡爪子，我朋友都问我怎么做的，怎么这么好吃？你赶紧告诉我怎么做的呀？我还以为什么事情呢，慌慌张张。你呀，告诉女朋友，咱家的无骨鸡爪不需要做，咱家无骨鸡爪每包250克。你让它回家自然解冻，把里面的水拧干，加上里面的调料包，凉拌一下，就是一盘麻麻辣的无骨鸡爪了。老香老好吃了。如果你朋友也想吃，今天给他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、5包、6包、7包、8包，让他给我点个关注，再给他送2包，点个爱心，再给他送1包，满满1箱11包。点击黄色购物车，我还给他包邮到家呢。好嘞，这么简单呀？